天我要拍的是介绍这种时钟，那我们开始吧。为什么要介绍这款时钟呢？就是因为它很特别，我才会来跟你们大家介绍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看看前面这里，先不介绍特别的地方。前面这边就是很基本的时间，对，那这是闹钟的时间，然后月日几度，它现在是27.7度，对。然后后面来看看后面，后面就是简单的说明啦。对，这边是闹铃，按上面这边会往上滑会开，往下滑会关，但我现在是关着的，对。然后这边是关控，这边是按钮，就是各种调时间的地方。然后这边是设定，它这个比一般的时钟有点不一样的是，它没有很多按钮，就只有这样而已。然后就是光靠这个，这里，对。然后接下来讲特别的事情是，你看它这边按下去它会亮，对。然后把灯关掉，还是会亮嘛？那我们等它，它没有亮了，你按这边，它会微亮，微亮有没有看到？它会微亮，对，它就是这个的关系，对。那我觉得这款它挺贵，但是蛮好用的。它这个好像225，对，225。然后它只要3颗电池，这里。好，对。那今天影片先到这边，下次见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在下方点个喜欢，并且分享出去。想持续追踪，可以按右上角的订阅哦，也可以到我的 Facebook 按赞，到我的IG 按追踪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